现在示范 CO2 长期监测器的使用方法。打开监测器的后盖，加入 1cc 监测液至刻度，盖上后盖，使缺口朝下，贴于鱼缸里面，利用吸盘固定。在前方外面吸盘对应处贴上色卡。以上是 CO2 长期监测器的使用方法。现在示范 CO2 长期监测器的操作方式。打开背盖，加入 1cc 监测液鱼刻度，盖上背盖，使缺口朝下翻转，垂直置入水中，贴于玻璃上，贴上静电贴色卡于鱼缸外面，蓝色表示 CO2 浓度过低，绿色为 CO2 浓度适中，黄色为 CO2 浓度过高。